不是我。也不是我弄的。别看我没上过厕所。给我老实交代。抗拒从严，坦白从宽。到底是谁弄坏的？不是我弄的，就是爷爷弄的。臭小子，出卖我！哎，行了行了行了，我再买一个就是了，别生气。你们仨儿，没一个省油的灯，气死我了。